投入应急队伍、除雪物资和设备，连夜奋战保畅通，同时及时准确地插报路况信息与出行提示。许昌往南和往西现在都有降雪，而许昌往北太多的降雪，因为前2天温度比较高，所以现在这个除了旁暴雪的蓝色预警，但从目前的整体情况来看这个对于我们从这个道路交通，那么栾川县由于是这个处于伏牛山区里面所以温度比较低，形成了一个积雪的情况，在一些国道、省道以及县道。一些这个重点路段形成了积雪，所以我们从当地的交通部门了解到，也是出动了120余人，以及出动了这游玩的这个一定要注意这个降雪区域里面的它的这个景区目前的运行的情况。